我就闻到一个算是烧焦的味道，然后味道越来越浓烈，然后就让我一直流眼泪。我以为是连楼层有烧金属或烧其他的东西，然后后来找一圈之后，才发现说哦，原来我的备用机烧焦了。回想起发现手机爆炸过程，仍然心有余悸。有民众2060年二手购买 iPhone 7 Plus 当备用机，在未充电的情况下回家就发现爆炸，不止裤子被熏黑，乳胶枕头更被烧出大洞。然后回家大家发现说，就是我的乳胶枕头毁掉。对，然后就整个烧穿进去。乳白枕头被印上了焦黑手机的形状，但为何爆炸其实早有异状。所以我也没有在注意它的电量，所以导致它会完全放电，重新发充饱电，电池容易过热。民众透露，平时充电就发现电池容易过热，而专家也提醒该注意，如果手机电池本身老旧或是有被重摔过，当电池出现碰撞时，建议先行送修更换。至于电池该如何保存，苹果官网也说明，产品适合在0度到35度的环境下使用，勿过热或过冷。你如果在洗澡的时候，在过于潮湿的地方，最好不要在这个地方使用，尤其是插电充电。那如果你有开车的朋友，尤其是车停户外的话，记得把它拿下来，高温曝晒下都可能会造成提早故障啊、寿命减短的情况。不止手机有问题，有民众抛出智慧手表，只见照片中的电池膨胀导致机身分离，民众担心发生自爆，反映给原厂却遭回复自行寄回检测，让他相当的傻眼。毕竟电池爆炸有关安全问题，就担心没注意发生意外。3立新闻王成义、高冠轩、柯佩轩、张书涵采访报道。